你叫什么名字？奴婢浮萍。浮萍？哼，好一张漂亮脸蛋，肤若凝脂，腰似水蛇。这男人若是见了，怕是要魂牵梦绕吧？奴婢不敢，奴婢是小姐家生子，从小爹娘便教育我们，生来就是小姐的人，要为小姐排忧解难，绝不敢有别的心思。倒是个识趣儿的，你若诚心为我做事，我断然不会亏待你。等我诞下灵儿，便放了你的卖身契，还你自由。上辈子我听信你的蛊惑，乖乖为你顾宠，到最后才知道我的忠心不过是一场笑话。小姐，小姐，你答应过奴婢，等你生下孩子就放了奴婢。下人没资格跟主子谈条件，我要你死，你就得死。姑爷，姑爷，我肚子里怀着你的孩子，您救救我，您救救我，我不能。用作消遣的低贱丫鬟，怀本世子孩子，也嫌脏，拖他下去陈堂。是。不要，小姐，姑爷，不要，走，不要。这一世，我绝不做你顾宠的工具，重蹈覆辙。谢夫人，奴婢定会听从夫人的吩咐，好好侍奉姑爷。永安侯归府。公爹回来了，夫君被公爹收养多年，未封世子。如今公爹得胜凯旋，若知我有孕，侯府后继有人，定会把为夫君封世子的事提上日程。翠柳在，带他下去梳洗，检查身子，调教好后送给夫君。是。你们是下等人的命，如此好气，肆意摆布我的命运，可我偏不信你。上天给我重活一世的机会，我定要做永安侯府最尊贵的女子，让你们跪着仰望我。翠柳姐姐，哼，果真是勾引男人的贱胚子！我奉小姐之命叮嘱你，没行通房礼之前，你就是小姐的下人；即便行了通房之礼，你也不过是小姐顾宠的工具。别对姑爷生出什么不该有的心思。奴婢一心为小姐效力，绝不敢对姑爷有非分之想。你最好是。谢灵芝不过是永安侯收养的阵亡将士的孩子，和侯爷没有半点血缘关系，依附于他，哪儿比得上依附侯爷呢？哎，听说了吗？侯爷刚回府，就又处置了一个爬虫丫鬟，这不活该吗？谁不知道咱们侯爷不近女色，30多岁还没碰过女人，连大公子都是收养的，区丫鬟想勾引侯爷，一步登天，想得美！永安侯常年身居高位，围绕在他身边的女人数不胜数，想引他上钩，得投其所好。世人皆知，永安侯身为3军统帅，骁勇善战，杀人如麻。上一世，我偶然得知，杀戮只是这位杀神的无奈之举。他最大的愿望是死海生平，战事归家。亡魂曲。谁在那儿？上钩了。
登徒子。你不认得我？我管你是谁，这里可是永安侯府，大半夜的跑这里酗酒梦郎，小心侯爷处罚你。你还知道是永安侯府？侯爷刚得胜归朝，你却在府上奏哀乐，安的是什么心？你就不怕本侯？将军百战死，壮士10年归。我自亡魂曲，是想接那些在战场上已故将士的英灵回家。今晚的事，能否为我保密？就当我们从没见过。你放开！是我不放手，还是你赖着不起？你好大胆子！设计半天，原来是在勾引我。你不知道府上刚处置过一个爬床的丫头吗？我没有，你放开我！好了，我好了。老男人都说不近女色，折腾起来居然这么厉害。傅雪柔、谢灵芝不过仰仗侯爷才得到一切，不知他们发现选定的通房丫鬟居然率先成了侯爷女人，会作何感想？侯爷，为了活下去，改写命运，扶贫不得不这么做。引子已经埋下，您可千万别让扶贫失望。管家，侯爷，去查昨晚是哪个丫鬟去过静心院。侯爷，您这是终于有感兴趣的女子了？让你查便去查，哪这么多话？是。真是个胆大包天的丫头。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小姐，奴婢知错，错哪儿了？奴婢不该一夜未归，让小姐担忧。说的好听，小姐看他一脸狐媚样，指不定昨晚又去勾引哪个野男人了。奴婢冤枉啊！奴婢一夜未归，是为了给小姐采集晨露。为我？小姐害喜胃口不佳，听闻晨露煎茶可缓解症状，所以奴婢一夜未归，为小姐采摘晨露，以缓解小姐害喜症状。少信口胡说，我们怎么没有听过有这种法子？小姐，你若不信，试试便知。你倒是有心了，不过身为奴婢，所做一切都要得到主子首肯，谁允许你擅自行动的？奴婢知错。念你是初犯，就罚你跪在这里，好好找找记性。谁又招惹我家雪柔了？
夫君，妾正在调教为你准备的通房丫鬟呢。通房丫鬟。姑爷，这丫鬟长得真俊呐。雪柔，你这是做甚？我有你一个妻就够了，哪用得着什么通房丫鬟？夫君正是龙虎之年，妾身怀孕不方便伺候，当然得为你准备提起人。我家雪柔真体贴，你放心，我即便收用她，心里也只有你一个。姑爷，外面天寒，披件大氅再出门吧。小丫头真是心细啊！姑爷，我还不是您的人，您这么做不合适。躲什么？也跟雪柔说了，今晚就让你伺候。小姐，她这狐媚样你也瞧见了，让她伺候姑爷，还不把姑爷的魂都给勾走了？急什么？等我把孩子生下，公爹就会为夫君请封世子，我到时候就是世子妃。他扶贫不过就是个消遣玩意儿，我动动手指就能捏死。对呀，姑爷虽记在侯爷名下，当想成侯爷世子，还得靠您肚子里的孩子。那个贱婢，哼，还威胁不到您。话虽如此，他扶贫敢当着我的面勾引夫君，也该敲打敲打。下人就得有下人的规矩，谁扶你做通房，谁是你的主子，你自己得有数。只有你听我的话，安分守己，才能活得长久，明白吗？奴婢谢小姐赐教。哼，跪好了，当个他都摇摇欲坠，还怎么伺候主子？来得正好。小姐，没事吧？混账东西！小姐息怒。你知不知道差点伤到我肚子里的小世子？汤都端不稳，这双手干脆就别要了。翠柳，把他手给我砍了！小姐饶命，奴婢是您为姑爷寻的通房，你要是废了奴婢这双手，奴婢就无法伺候姑爷了。贱婢！还没爬上夫君的床，就敢拿夫君来威胁我。夫君需要只是你这副身子。翠柳，先划烂这张狐妹子，再砍了她的手。是，小姐。住手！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姑爷，求您救救奴婢！小姐要划烂奴婢的脸，还要砍去奴婢这双手。雪柔，她一个通房丫鬟又怎么招惹你了？破她的香，是想败坏爷的兴致吗？姑爷，这个贱婢打翻鸡汤，差点伤到小世子，小姐才教训她的。差点伤到，这不是还没伤到吗？为了一碗鸡汤，就要划破这张如花似玉的脸。雪柔，你什么时候这么小心眼了？夫君息怒，我只是太担心孩子了。既然您发话了，那我就不计较了。夫君，我给你准备了您爱吃的菜，等您用膳呢。这早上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这样了？姑爷，实在是这鸡汤太烫，手不听使唤。烫伤？爷明白了，他这是让你端热汤搓磨你啊！傅雪柔啊，傅雪柔，我原本以为你端庄大度，没想到你这么恶毒善妒。不是的，夫君。够了！我现在没工夫听你解释，我现在带伏兵去包扎。至于你，就给我在这好好反思。夫君，夫君。
小姐，你看他！以色食人的下贱胚子！等我诞下灵儿，当生世子妃，我要她死！这么娇嫩的一双手被烫成这副样子，真让人心疼。姑爷，你该去陪小姐用膳了。管他做甚，今晚你就是赢的人，不如让我好好补偿你。谢灵芝，若非上一世你将我珍疼，我还真以为你对我有情。公子不要！你是不是忘了你什么身份，敢拒绝我？奴婢不敢，只是天色未晚，不如先让奴婢弹曲琵琶，为公子助兴。害羞了？行啊，那也就先听你弹的琵琶，但要是弹的不好，可是有惩罚的。侯爷，现在能救浮萍的只有您了。侯爷，这府上女眷几乎都检查遍了，都没有您找的那位。都不是。侯爷还记不记得那位姑娘有什么特征？哪儿来的琵琶声？灵芝的院子。侯爷，侯爷，少夫人为灵芝少爷选了通房丫鬟，说是今晚伺候。您要找的女子，该不会是灵芝少爷的通房吧？就是她。侯爷，那可是灵芝少爷的通房，您大晚上去跟他抢女人，这于理不合呀！她已经是本侯的女人，我便是抢来，那又如何呀？为了感谢成为同房被陈塘溺死的结局，我不得不走到这步。侯爷，您可千万别让我失望。妙啊，人长得好看，琵琶都弹得这么好。可是现在天色已晚，我们应该安寝了。公子，这时间还没到呢。时间没到？你是故意拖延时间，还是欲擒故纵？公子不要！好啊！你看你能跑到哪儿去？放开我！公子不要！怕什么？公子，爷带你体验人间极乐。公子不要！住手！爹，您怎么来了？她是雪柔挑的通房丫鬟，我是看在雪柔的份上，才宠幸她的。陛下将京城布防之事交由你负责，这城中兵力人员分布，你可明悉？还没来得及。没来得及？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你，你连最基础的情况都不了解，却在后院玩女人！儿子明日就全军弄明白。明日？行军打仗期间，军情有片刻延误，便有无数兄弟为之丧命，你有多少明日可等？是父亲教训的是，儿子这就去办。你是侯爷？
浮萍见过侯爷。你既以为灵芝的通房，却又在深夜主动勾引本侯，留下肚兜引我来寻。真当我不敢杀你？真当我不敢杀？那这肚兜呢？你如何解释？侯爷，奴婢是小姐为灵芝少爷选的通房，却与陌生男子发生关系，一时心慌才落下了肚兜，还望侯爷还给奴婢。若是不小心被人瞧见，奴婢就活不下去了。做本侯的女人，没人敢动你。你不愿意？侯爷恕罪，奴婢是灵芝少爷的通房，还请侯爷忘记奴婢，忘记那天晚上发生的一切。你与本侯春风一度，却不愿做本侯的女人，要当灵芝的通房。侯爷，奴婢并非不愿，只是不敢肖想。何意啊？奴婢少时便知侯爷是顶天立地的大英雄，您出征，奴婢祈福；您凯旋，奴婢同样欣喜。能与侯爷有一夜情缘，已是奴婢之幸。只是这府上人人皆知我是他人通房，奴婢不想侯爷背负夺他人通房骂名。你是在替本侯着想？永安侯身居高位，顺从他的人多了，可我偏要拒绝他，这样他才会时刻想着、惦记着，让那颗名为不甘的种子在心里生根发芽。侯爷，您好不容易铁树开花一回，还找了他一整天，现在真的要把他送给灵芝少爷当通房？他是我的人，怎能让其他人碰他？吩咐下去，找人看着。公爹当真训斥夫君耽于女色，当着浮萍的面把夫君拉走了。千真万确，侯爷应该也训斥那奸商了。据说出院子的时候脸色臭得吓人，看来公爹也很讨厌那个狐狸精啊。可是姑爷好像对他挺上心的。小姐，留他在姑爷身边对您是威胁。当初选他做通房就是图他忠心，没想到却引狼入室。既然这样，那也没必要留他。明日请夫君跟他一起用膳，然后是。浮萍，若被夫君瞧见你在别的男人身下，你也就活到头了。夫君，昨日妾处罚浮萍是妾不对，妾今日特意赔礼道歉。恭喜他成为夫君房中人。夫君今日如此困顿，想必昨晚是尽兴了吧？尽兴？尽什么兴啊？爹昨天不知道抽什么风，跑来房间把我训斥一顿，害我忙一晚上。都是奴婢的错，若非奴婢，姑爷也不会被侯爷斥责。那你今晚可要好好补偿我。夫君受累，妾特意让翠柳炖了汤给夫君补补身子。翠柳，浮萍妹妹要养身子，伺候夫君，这汤也一并喝了吧。多谢小姐赏赐。
奴婢有些头晕。你没事吧？哎，夫君，扶贫妹妹昨天担惊受怕一晚上，想必身体不适，且这就让翠柳领她去休息。去吧。走吧。夫君今天要在府上忙工作，先用膳吧。这个女人赏你了，你想做什么的可以。谢翠柳姐姐赏。嘿嘿嘿嘿。公务哪有女人有意思啊？小妖精，知道爷无聊，给我找乐子来了。小妖精，等等我。人呢？把爷引到这里，是想和我白日宣淫？小妖精，爷来了！走，本夫人带你们去捉奸。哼！浮萍，等你跟人私通的事爆出来，夫君定不会放过。浮萍，你身为夫君通房，竟敢背叛夫君与人私通，我现在就看看你的奸夫是谁。去，把门给我撞开。是。开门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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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姐，您是做事？开门！你怎么在这儿？那里面那个人是？怎么是你们？怎么是你们？夫君，谁让你败坏爷性命？浮萍，咱们继续。姑爷，奴婢是翠柳啊。怎么是你？浮萍呢？姑爷，求姑爷给奴婢做主啊！有人给奴婢下药，派人玷污奴婢，还好那人良心发现，奴婢才守得住清白。都是他给浮萍下药，让我把人给睡了。但是奴才知道这是少爷新纳的通房，纵然给100个胆子，奴才也不敢啊，少爷。啊！你没昏迷啊？哼，真是个蠢货，被人利用了还不知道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是灵芝公子的通房，他让你睡我，是为了引灵芝公子捉奸。你说，若是公子知道你私通，盛怒之下，是会先杀了我这个通房，还是先杀死你啊？少爷知道我睡了他的女人，一定会杀了我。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。为今之计，只有听我的，我保证我们都不会死。姑爷，你要相信我，他在诬陷我。诬陷你？你给我的赏钱我还没用呢。你，少爷请看，这颗珍珠就是他赐给我的。我说怎么又给我宝贝又给我女人的？原来是要我的命！姑爷，若非浮萍中药不多，这个家丁用良心发现，怕是现在早已经被背后人得逞了。那人不但是想要我的命，
还是打您的脸啊！求姑爷为奴婢做主。雪柔，如果我没记错，这个珍珠是你的贴身之物，是你指使丫鬟陷害浮萍。夫君，此事妾不知情。不知情？大夫，查出来了吗？少爷，您和浮萍姑娘的汤里被下了迷情药。迷情药？我说怎么燥热难耐？我把翠柳当成了浮萍，原来是夫人送来的汤里加了料。夫君，妾冤枉，妾没有，妾冤枉。真正无证据在，你还在这里狡辩？我自幼就听闻后宫里的阿扎之事，我只当那是妇人之争，我没想到你居然敢用在我的身上。姑爷，小姐有孕在身，求你不要罚，一切都是奴婢所为，与小姐无关。翠柳姐姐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害我？是因为奴婢爱慕姑爷。你爱慕我？翠柳早已对姑爷情根深重，见浮萍成为姑爷的通房，我一时嫉妒，才对她下了药。别生得俊朗，有人爱慕也是情理之中，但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诋毁浮萍。奴婢害她是因为她早已被下了选择，不配做姑爷的女人。你说什么？奴婢要告发浮萍淫荡私通，罪不容诛。明日不论用什么手段，一定要坐实她淫乱不贞的罪名，不能让她活着离开。是，姑爷，前夜浮萍一夜未归，她一个女子不在房内，还能去哪儿？肯定是在奸夫的车上。夫君，妾可以作证，浮萍那晚确实出去了一整个晚上，回来时容光焕发，像是被男人滋润了一样。你胡说！姑爷，那晚奴婢一夜未归，是为了给夫人去采集晨露，以缓解夫人害喜症状。不曾想，奴婢一片好心，却遭你们诬陷。女子贞洁之事事关重大，容不得马虎。夫君，不如请嬷嬷来给浮萍验验身子。糟了，若是验身，我已经人事之事必是瞒不住。你若失身，便该乱棍打死；若贞洁还在，夫君你收养起来也算放心。是这个道理。我的女人必须要干净，让嬷嬷替你验身，也可以证明你的清白。我府上嬷嬷都是我的人，检查结果还不是我说了算。来人，把她扒光了，检查身子。是。姑爷，奴婢不愿验身。你不愿验身，夫君，他定然是心虚了。浮萍，我昨日未曾破你的身子，你为什么不敢验身？怕不是你这身子早就不干净了？浮萍并非不敢验身，是不愿。浮萍是公子的人，身子不愿旁人碰。真想不到，你对我用情至深，是我错怪你了。起来。夫君，这定是他找的借口，你怎可轻信啊？行了，浮萍的身子干不干净，我待会亲自验验就知道，哪用得着旁人？夫君，女子有很多方法伪装，不经人事，你切莫被她骗了。她如此抗拒，定是身子不干净。来人，把她拖下去杖毙，以赵侯府为眼。是。我看谁敢！夫君，妾怀着你的孩子，跟你荣辱一体，就为了这一个不洁的通房，让我们夫妻不和，后宅大乱吗？姑爷，奴婢不愿受验身之辱，
更不愿公子为难。扶贫愿以死自证清白。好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来人，把他拉下去，打死。是。男人如手中沙，抓得越紧，流失日快。傅雪柔，你越是这样，就越会把他推。等一下！你是爷的人，我要保你，谁敢让你死？夫君，你就这么护着他，就不怕我动了胎气，伤了我们的孩子吗？你是在威胁我？不是威胁，是替夫君分析利弊。夫君，妾怀的可是您的嫡长子，待他出生，公爹自会为您请封世子。可千万别为了这个不洁的贱人，坏了我们的大事。来人，把这个不洁的通房拉下去，打死！是。胡爷，奴便是冤枉的。我知道，只雪柔肚子里的孩子关乎我的世子之位，容不得半点闪失。动手！侯爷，侯爷，侯爷，不好了！扶贫姑娘被人陷害私通，要被拖到院中打死了。侯爷，贱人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扶贫，你死后会将你以通房的身份安葬，莫要怨言。扶贫知道公子的不义，扶贫无怨无悔。没有期待，谈何怨念？上一世我便知道你靠不住，所以我所等的另有其人。住手！爹，我等的人来了。爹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公爹，这是儿媳为夫君选的人，不料他淫乱私通，败坏侯府名声，儿媳这是在教训他呢。淫乱私通？你们可有证据啊？这没有证据就定罪，如此草菅人命，是侯府教你们的，都给我滚！爹，那我带雪柔先走了。不是说公爹厌恶他吗？怎么今日反倒维护这个贱人？谢谢侯爷，若非侯爷及时赶来，扶贫这条命怕是要没了。你若早答应做本侯的人，就不会生出这么多事端。扶贫，本侯再问你一次，可愿做本侯女人？侯爷，扶贫自然愿意，只是扶贫不愿再做侯爷通房。为何？扶贫不愿再做嫡前的同房丫鬟，被人肆意摆弄命运。有本侯护着，没人敢动你。侯爷嘴上说的好听，
可你的保护又能庇佑奴婢多久？灵芝少爷之前也是对奴婢柔情蜜意，到头来还不是眼睁睁看奴婢去死？侯爷，您现在后宅无人，将来娶妻容不下奴婢，奴婢一个通房，只有被发卖的份。那，你想要什么？奴婢身若浮萍，漂泊无依，一生所求不过是一个光明正大的身份，安稳生活。身份？你一介奴婢，还想当主子？说侯爷无法给浮萍身份，却执意拿浮萍为通房，浮萍便在这里长跪不起。侯爷，浮萍知道自己不该想念，可是我总是抑制不住的怀念那天晚上发生的事情。至少那一刻，浮萍觉得浮萍和您是平等的。一介丫鬟也想跟本侯平等，你的野心未免也太大了。不怒，就还有回旋的余地。侯爷，我费尽心思走到这一步，可不是为了只做一个通房。这府上人人皆知我是他人同房，奴婢不想侯爷背负夺他人同房骂你。侯爷，浮萍知道自己不该想念，可是我总是抑制不住的怀念那天晚上发生的事情。至少那一刻，浮萍觉得浮萍和您是平等的。浮萍，到底哪一面才是真的你？侯爷，您的书拿反了。他人呢？侯爷，浮萍姑娘她还在院子里跪着呢。这大雪天的，她还受了伤，再跪下去，怕是身子撑不住啊！贱丫头，为达成目的，连身子都不顾了。侯爷，这个男人，我还是失败了。哈哈哈哈哈！朕的大将军为朕立下赫赫战功，头一回进宫求朕，却只为了这么点小事啊！哈哈！陛下对臣赏赐颇丰，臣别无所求，只能为这等小事来叨扰陛下。行了，快回去吧。万年铁树难得开花，可别让家人久等啊！哈哈哈哈哈！谢陛下。打开看看。奴婢并不认字。
以后我让夫子教你，这是我从皇上那里求来的圣旨。从此以后，你便是我的贵妾。你贿赂我去求圣旨？你身份太低，抬为贵妾已是破格。皇上知道圣旨在，哪怕是我，也不能轻易发落你。现在你可算安心了？那么冷静自持的人，竟然会为丫鬟求圣旨？侯爷为什么对浮萍这么好？你是本侯的女人，本侯总不能眼睁睁看你无依无靠吧？以后，侯爷就是浮萍的依靠。我终于可以尽你的事，压他们一头了。雪柔，前几日为了个通房跟你产生间隙，是为夫不对。为夫想好了，今后一心一意对你。夫君，现在咱们一家三口最重要，等孩子出生，我成为世子，整个侯府都是咱们的。公子，公子不好了！急什么？吓着我家夫人怎么办？侯爷纳妾了。什么？爹纳妾了？啊，纳的是谁？你知道吗？内院看得严，那位姑娘的消息，奴才也没打探了。再去探。夫君，公爹无妻无嗣才收养你，给你身份。如今纳妾，那个妾室万一再给公爹添个子嗣，那侯府还有我们的位置吗？不行，好不容易得手的世子之位，怎么可能拱手让人？我要找人杀了他。哎，夫君，你我现在都不清楚他的身份，侯爷对他的重视程度，贸然行动只会对我们不利。不如这样，咱们先恭敬他，找到弱点，再徐徐图之。哼。侯爷，妾伺候侯爷更衣。跟一个大你10几岁的人，大婚之夜，连红嫁衣都不能穿，你不觉得委屈吗？侯爷是大英雄，能跟了侯爷，妾只觉欢喜。叫夫君。夫君。一晚上用了7回水了，侯爷这怎么还不停歇？侯爷素了那么多年，
刚纳完妾，龙精胡蒙点很正常。也不知道新夫人长什么样，能把向来不近女色的侯爷捏成这样。不得议论。啊，退下。是徐管家。天佑侯府，侯爷他终于开窍了。老侯爷老夫人，求你们在天之灵，一定要保佑夫人早日为侯爷诞下小世子啊！侯爷，妾来为您更衣。你再多休息会儿，灵芝他们不知道我拿的是你，还嚷嚷着要跟小娘敬茶。你若不想见，就推了。妾不想瞒着他们。浮萍是你的贵妾，浮萍想堂堂正正的在你身边。你是他们的父亲，我自然也想当一个好母亲。好，那便再休息会儿，让他们等着。傅雪茹，谢灵芝，我很期待，当你们发现想要讨好的小娘是之前任你们打发的丫鬟时，会是怎样的表情？怎么还不来？要让我们等多久？夫君别冲动，他这是在拿桥，故意搓磨我们。一个妾而已，敢这么狂，真当自己是个什么东西了？夫君，她虽是妾，那也是侯爷亲自纳的，说不定会生下子嗣，给我们造成威胁。那能怎么办？我们真让他骑在我们两个人头上？从小到大，没有被女人这么糟践。夫君，退让不是目的，是手段。天要让他灭亡，必先让他疯狂。他越狂，咱们就要忍让捧着他，等他自取灭亡。来了，夫君。儿媳妇是雪柔，见过婆婆。怎么是你？是你？浮萍，你还活着？前几日你去哪儿了？你别高兴，公爹心善，侥幸让你活下来。我能活着，确实多亏了侯爷。你别得意，上次公爹能救你，以后可未必能救得了你。你可知今日是什么日子？侯爷新纳了贵妾，你们两个守在这里，想必是要给贵妾献茶的吧？既然你都知道了，就赶紧走吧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要是得罪了那位，你的小命可就不保了。夫君，你同一个丫鬟客气做什么？来人，把这个贱人给我拖下去。是。慢着，你们两个可想好，要是我被拖出去，你们这杯茶就敬不了了。贱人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们不是要给侯爷贵妾敬茶吗？现在我在这儿，你们两个可以敬啊。浮萍，你疯了吧？你是我的通房丫鬟，什么时候成侯爷的贵妾了？他就是在胡说，如此疯疯癫癫、大逆不道，我就要亲自替公爹和小娘教训你。住手！爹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娘呢？过来。她就是你们的小娘。她居然是公爹您的妾！爹，她是我的通房丫鬟，虽然我们没有夫妻之实，那她也是我的人。你怎么能抢我的女人？是啊，公爹，
永安侯爷抢了别人通房，这事要是传出去，我们侯府会让人耻笑的。那依你们看，应该怎么办？这个女人就是个祸害，之前搞得我跟灵芝夫妻失和，如今又来挑拨你们父子之间的矛盾。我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除掉她，只要她死了，整个侯府就无事发生了。对，杀了这个不贞的贱人！夫君，儿子儿媳要杀妾，妾身害怕。你们要抗旨吗？圣旨？浮萍是皇上御赐的贵妾，皇上御赐之人死在侯府，你们是要连累侯府的人一起掉脑袋吗？儿媳不敢。皇上怎么会把她赐给您？儿子明白了，您是故意的，对不对？是您看上了她，之前还故意支开我跟她幽会，我这就出府告诉世人，永安侯有多为老不尊。好啊，你去，只要你敢，就滚出侯府，反正你也不是本侯的血脉。公爹，我夫君一时气话，请您不要太过计较他，我们就是太惊吓了。现在可以跟你们小娘敬茶了。夫君，妾身份卑微，他们两个不愿意跪我，也是应该的。要不就别为难他们了吧。你们主动提出敬茶，现在我们人来了，却不情不愿。那既然如此，你二人就从侯府搬出去。这要是搬出侯府，世子之路就真的跟我无缘了。啊，不，爹，我们敬茶。儿子谢灵芝，见过小娘。好儿子，长得真高。不过你这茶，为娘都接不到呢。你，儿子谢灵芝，请小娘喝茶。儿媳怎么不上前，让为娘瞧瞧？公爹，并非儿媳不愿，只是儿媳怀着身子，实在是跪不下。此前你为主，我为仆，你不想下跪也是应该的。只不过现在这圣旨在这里，不尊重圣上，这罪……雪柔身子还可以，跪一下无碍，无碍。请用茶。傅雪柔，记住这一刻的屈辱，这只是开始。贱人，想喝我这杯茶，也不看看你够不够格。你为什么泼我？傅萍，我还怀着孕呢。就算你当上宫爹贵妾，想出之前当丫鬟的气，你也不能拿茶水泼我呀。儿媳，你胡说什么？回娘手上染尘，正准备经过手后再接茶水，你怎么突然就将茶水泼到自己身上了？你该不会
是想陷害为娘吧？傅氏心腹弃造，德行有损，罚去祠堂跪抄1个月经书。好好反省。爹，雪饶还有着身孕，受不了此等惩罚。是啊，夫君，妾也相信儿媳她不是故意的，这个惩罚也确实太严重了，不如就让她每日去妾房内晨昏定省吧。还是说你喜欢跪在祠堂抄经书？儿媳，谨遵小娘意思。侯爷，今日你很开心。妾不敢隐瞒侯爷，妾昔日仰望的存在，如今对妾卑躬屈膝，妾心里确实欢喜。侯爷可会觉得妾是有心机的坏女人？你出生贫苦，容貌极艳，使些手段保护自己，不是坏事。一开始只是利用，怎么越相处下来，越觉得这个男人让人心动。侯爷，说。娇妾写侯爷的名字吧。贱人！那个贱人怎么会成公爹的妾？还不是怨你。若是你不搞幺蛾子，让傅明顺利成为我的通房，他至于变成我爹的妾吗？夫君，你到现在还不清楚，那个贱人一开始就是奔着公爹去的。他不是被父亲强纳的吗？你被他骗了，他敢勾引你挑拨我们之间的关系，就敢勾引公爹装可怜，让公爹纳他为妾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爷爷年轻力壮，英俊潇洒，不比谢玉那个老男人强啊！哼，夫君见识的下等人少，不知道一个贱货为了往上爬，会使出多少恶心手段。可你当真要去跟他晨昏定省？去啊，当然要去。一个丫鬟出身的，纵然现在压我们一头，也不可能斗得过我这个千金小姐。夫人，少夫人来了。姨娘，儿媳来为您请安。来了，看看为娘这字练得怎么样？得，我有意把这字送给你，如何？这字儿写的也太丑了，你也好意思送人？还是自己留着吧，我可不缺你这一幅字。哼，你虽不缺字，但你缺德。为娘赠予你这字，也是想让你以德补德。不成想，你竟然不理解为娘的良苦用心啊！贱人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就是故意的，傍上侯爷当上贵妾，就是故意报复我们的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我勾引永安侯，只是为了压你们一头。现在只是开始，儿媳，往后的报复还多着呢。你这么说，就不怕公爹知道了？侯爷，即便知道我对他只是利用，又能怎样？你们在说些什么？
你们在说些什么？公爹，您刚才不在，他说夫君，妾刚刚有意把这幅字赠与儿媳，可儿媳嫌妾的字太丑，不肯收。得，字不错，寓意也好。儿媳德行有损，是需要这幅字时刻警醒。公爹，收成。长辈词，不可辞。是。夫君突然回府，可是有事？长公主办踏雪宴，邀请你去参加。我只是一个妾室，去那种场合会不会不太合适？本侯无正妻，你便是侯府女主人，有什么不合适？我只是知会你一声，去不去，还是看你的意思。你若不想去，推了便是。是。长公主设宴，参加宴会的可都是世家名人，你一个丫鬟，连端茶倒水的资格都没有。我要是你，我才不去呢，以免在众权贵面前丢人现眼。你刚没有听侯爷说吗？我现在是侯府的女主人，踏雪宴长公主诚意相邀，我当然要去。大字不识几个的下等玩意儿，别以为你傍上侯爷就能当侯府主母了。你可别忘了，掌家权还在我手上。刘嬷嬷说她敢去长公主府上赴宴，通知库房给她准备最寒酸的衣物。是。贱人，京中上流圈子的宴会你敢去，我便让你沦为圈内笑柄。这样的破烂哪能穿出去参加踏雪宴？少夫人摆明就是要为难您，我这就去告诉侯爷。不必。就这一套吧。当真穿这一套？夫人，长公主宴会，宾客云集，您就穿这么素净的衣服，会被他们嗤笑的。既然儿媳费尽心思给我准备这身衣裳，我不穿，岂不是让她失望了？傅雪柔，既然你仗着有长家眷，为我选这身破烂让我丢脸，我就如你所愿，穿着这身衣裳，夺走你的长家眷。永安侯家媳妇，今本宫设宴，侯爷那位妾室怎么没跟你一起啊？回公主的话，姨娘初次来这种场合，想必要好好打扮，因此耽搁了些时间。永安侯向来不近女色，却为了个丫鬟去求皇上下圣旨，这位贵妾手段不一般啊！也不知有多漂亮，能让永安侯这么伤心。再漂亮，也是以色待人，狐媚护主的婢子罢了。看来京中传闻没错，长公主对公爹爱而不得，扶凭一个丫鬟却能得到公爹青睐，长公主定是恨透了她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妾身扶贫见过长公主，见过夫人。这位就是侯爷贵妾，如此貌美，怪不得能把一向不近女色的永安侯迷倒呢。一身素色也难掩国色天香。夫人谬赞。姨娘，今日长公主设宴，你却穿得这么素淡，让旁人看了还以为我们永安侯府亏待你，果然是个丫鬟，当上侯府贵妾也遮掩不住这一身小家子气。你穿这一身素衣赴宴，可是对本宫心存不满。公主恕罪。妾见公主举办踏雪宴，应踏雪之意，才择了一身白衣，没想到一介素人附庸风雅，反而惹得公主不悦。你倒是伶牙俐齿，
既然你到得晚，穿的又不合时宜，那就跳支舞，为我们赔罪吧。公主，献舞是舞姬所为，妾是侯爷女人，献舞是不是不妥？你本就是丫鬟出身，伺候人的玩意，快点！想让本宫不高兴吗？是，公主。侯爷说过，踏雪宴，男宾也会出席，男席女席分开而坐，以水为鉴。算算时间，他们也该路过这里了。侯爷，林兄，快看，那边有小娘子跳舞啊！哎，您看，这是哪位小娘子？简直美得不可方物。这么冷的天，穿如此单薄，侯爷这就不懂了。要想俏，一身笑，不穿单薄些，怎么会有弱柳扶风之感呢？这小娘子当真有误啊！管好你的嘴！这位妾室果真美艳的让人怜惜，怪不得能迷住永安侯呢。再美艳，也只是用来消遣的玩意。侯爷，只是宾客当众跳舞，这就是长公主的待客之道吗？侯爷，您怎么来了？手脚冰凉成这样，本侯若不来，你还打算继续受委屈？谢玉，你怎么能护着她？长公主这话，本侯不理解。她是本侯的人，本侯不护着她，还能护着谁？可她就是个下贱的。长公主慎言，她是陛下下旨赐的妾，羞辱她就是羞辱侯府，就是羞辱圣上。谢玉，本宫对你的感情，难道你就一点都不理解吗？10年前，你把本宫从匈奴救回来，那天我就爱上了你。可你未曾看过本宫一眼，你是嫌本宫脏，对不对？长公主慎言，臣对公主只有尊敬，内侍胆怯。从今以后，长公主的宴会我们就不参加了。长公主切莫伤心，都怪浮萍姨娘挑拨离间，才让公爹对您滚！都给我滚！是。快走，快走！侯爷可否稍等片刻？妾还有几句话想对长公主说。长公主，你还回来做什么？是不是为了看我笑话？妾从未有过此意。这里就我们两个，你装什么？你一个丫鬟，胜过本宫，被侯爷宠爱，你心里一定很得意吧？也是，本宫被匈奴多年贱乱，早就是残花败柳之躯，连你一个下贱的丫鬟都不如。
公主，妾来此不为攀比，只是想为公主弹奏一曲琵琶。公主，你还记得这曲琵琶吗？这是妾身许的第一首琵琶曲，也是那时妾身知道我们梁国有位公主才貌双全，擅长舞蹈曲艺。国家最危难的时候，她挺身而出，以自己为誓，换得梁国边境和平。当年恰逢大灾，若非您止住战争，梁国将民不聊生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您护了您的国家，您的子民，您是英雄，万千子民欠您一句道歉。谢玉，你的眼光确实不错，难怪会为了他向皇兄祈求圣旨。今日是本宫失态，来日必会登门赔谢。今日长公主让你为难，你为何还回头安慰她？公主牺牲自己，换取5年休养生息，这才有了侯爷精兵良马攻破王庭。公主和侯爷都是国家大英雄，浮萍不愿为了家国的英雄困在过去。你呀，倒是玲珑心思。风寒了？今日赴宴，为何穿得这么单薄？侯爷，都是少夫人，少夫人仗着手握掌家权，故意刁难夫人，给夫人送了这么磕碜的衣服。副使，公爹，姨娘衣裳的事情，儿媳实在是不知情啊。管家权在你手上，你不知情？儿媳有孕在身，很多事情都不能亲力亲为，都叫下人去做，肯定是下人粗心大意，险些让姨娘在公主宴会上丢脸。公爹放心，儿媳回去就教育他们。不必了，既然你有孕在身，那就安心养胎吧。至于管家权，就交由浮萍来。不是公爹，我……夫君，这管家权一直都是儿媳在把握，现在让她交出来，会不会不太好？是她自己说的，有孕在身，没法做事。既然是这样，那管家权就不如交于你，我会找人帮你。如果有不懂的地方，你便问他们。谢夫君。有劳儿媳把管家钥匙送来。你少得意，就算拿走掌家权又怎样？我夫君身居要职，陛下连京城布防这种重要任务都交给他，你一个妾，待公爹100年之后，不还是要依仗我们过活？夫人，他居然敢威胁您！等侯爷回来了，我要告他。这点小事不必告诉侯爷。现如今，侯爷成了我的靠山，傅雪柔，你们现在所能倚仗的，只剩下谢灵芝的官位。
让一个蠢货失去官位，轻而易举。上一世，谢灵芝对京城布防图很是看重，只会贴身存放。灵芝公子，哎，好一个俊俏丫头，今晚来爷的房间伺候。公子可看仔细了，我是浮萍。浮萍，爷的偷房丫鬟，爷就算对你动手动脚，又能怎样？你放开我，放开！我现在是侯爷的女人，你这样对我拉拉扯扯，被侯爷撞见，定要处罚你。你个贱人，竟敢妄想当我姨娘！你给爷等着，爷让你好看！布防图，面圣数值，却弄丢布防图。谢灵芝，你的乌纱帽还保得住吗？微臣参见陛下。不必多礼。灵芝，京城布防安排如何了？启禀陛下，布防这么重要的任务早已安排妥当。好，布防图让朕瞧瞧，真如你口中所说的那么好，朕有赏。谢陛下。谢爱卿，布防图呢？陛下，布防图找不到了。京城布防关乎皇城安危，朕把它交给你去办，你就是这么给朕办的？陛下息怒，犬子粗心大意，可能见圣上进宫面圣紧张，一时疏忽将图落在家中，求陛下给他机会，让他取回。哦，朕就看在你的面子上，再给他次机会。1日之内，我找不到布防图，就让他提头来见。谢陛下。爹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布防图弄丢了，皇上不会杀了儿子吧？有脸说！你好好想想，到底丢哪儿了？儿子一直贴身放的呀。坏了，这几日去花楼喝酒，一定是落那儿了。喝花酒？雪柔还有身孕，儿子火气无处可泄，所以这才……火气？等你脑袋掉了就不愁没地泄火了。快去找啊！是。你怎么来了？侯爷，妾在庭院里捡到这张图纸，这对你可否有用？布防图？这怎么会在你那儿？布防图怎么会在你那儿？真是布防图！爹，有救了，儿子不会掉脑袋了。你做事毛毛躁躁，不适合替皇上办事。我会带着布防图进宫面圣请罪，辞去你的职务。爹，这不都找到了吗？不，这布防图不是儿子弄丢的，是他，明明是他偷窃，故意栽赃陷害。灵芝公子，就算你对我再有不满，也不该这么冤枉我吧。我若害你，现在又怎会将这张布防图拿出来？你少骗人了，分明是我前几日喝了酒，他故意上来跟我套近乎，趁机偷走的布防图。套近乎？侯爷，妾没有，妾那时只是从他身边经过，他喝多，便对妾动手动脚。你别听他胡说，那天明明是你。够了！不管是被人陷害，还是你自己弄丢的，都说明你能力不够。从今日起，
谢官去祠堂好好跪着，好好反思。是，儿子这就去。你跪着做什么？妾有罪。你还知道自己有罪？你还知罪？不妨图姿势重大，若陛下当真怪罪下来，你觉得本侯能保住你的性命吗？妾只是灵芝公子酒后对妾出言不逊，妾只是想小小的教训他而已。妾心里害怕的很。起来吧。夫君，你不怪我了。还好你把不妨头交出来了，没有酿成大错。谢灵芝是我教育不好，你若看不惯他，你也别多想，不要管他，切莫自行其事。是，夫君。管家，灵芝我关心不多，你派人调查他，是该好好了解了解这个儿子了。是。侯爷，你让我调查少爷，结果已经出来了。少爷的口头努力，却日日跑去花楼。叫他过来。是。爹，儿子日日跪在祠堂里反省，真的知道错了。日日反省？是，儿子深刻意识到问题，不敢再犯。只是不知道父亲何时能让儿子官复原职。只是不知道父亲何时能让儿子官复原职。你还有脸提？犯了错，非但不知悔改，还日日留恋花楼。你真当本侯是傻的吗？爹，您一直以来都对儿子太高的要求，儿子实在是压力太大，一时糊涂才去喝花酒的呀。压力太大，当本侯的儿子，真是让你受委屈了。那既然你不想当，就滚出祖籍，就当本侯没有收养过你。你不能不要儿子啊，爹！管家，去给他收拾东西，送他出府。是。爹！爹！哎，侯爷为什么会突然罚你啊？还不是扶贫那个女人搞的鬼，故意偷我不妨图，还告状说我去花楼。还不是你自己色欲熏心，你摆弄这些金条干什么？爹让管家赶我出府，我要是再不做点什么，咱们就真要被撵出去了。不过好在爹向来面冷心软，我呢负荆请罪，我在他面前哭哭，肯定舍不得我。哎，那我再去给夫君准备条姜汁帕子。爹，儿子真的知道错了，儿子来给您负荆请罪了。爹，你见见不孝儿吧，爹。
见见我吧！你是我的亲生父亲托孤给您的，你就是我永远的父亲。儿子保证今后绝对勤勉君务，不再去酒楼鬼混。爹，你要是实在生气，您就拿藤条抽我吧，您别不要我呀，爹！你真打呀？回房间去吧，多读点书，长长脑子。谢谢爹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太心软了？夫君，您还年轻，要不我们再生一个？爷，不要！小姐，你还有心思睡女人？你知不知道，宫爹已经连着好几晚宿在扶贫房间里，等扶贫生了儿子，有了亲生儿子，你这个抱养的还能当世子吗？那能怪我吗？你要当初早点让他给我当同房，会有现在的麻烦事吗？行了，还不走？想跟我回翠柳亲热吗？你怀了我夫君的孩子，小姐饶命！小姐饶命！小姐饶命！怕什么？你我从小一起长大，怀了就好好休息。谢谢小姐。翠柳此生定为小姐赴汤蹈火。哪用得着什么赴汤蹈火呀？不过现在扶贫搞得我们夫妻失和，这段时间我这口气总是咽不下去。听说他怕什么，你替我教训他好不好？说吧，傅雪柔让你引我过来，为了什么？知道小姐引你来，你还过来？扶贫，你一个低等的丫鬟，仗着得到了侯爷的宠爱，就敢得罪小姐，你去死吧！他身上这是饮蛇粉的味道。好一个忠心护主的奴才！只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傅雪柔设计这么一出，是为了除掉我，还是除掉你？你说什么？你怎么会有这么多蛇？想要活下去，就把衣服脱了。什么？你还不明白吗？你的身上沾满了引蛇粉，这些蛇都是被引来的。这是小姐赏我的衣服，怎么可能？蠢货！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小姐给我的衣服真的撒了引蛇粉。血！我的孩子！怪不得他要害掉你，你怀孕了。我的孩子没了！姑爷，
姑爷救我！皮姨娘害我小产，还想将我丢到水里。姑爷，是翠柳无用，被皮姨娘害死了您的孩子。浮萍，翠柳跟你有什么冤仇？你竟然害她小产！公爹，他谋害侯府子嗣，你快替那个未出生的孩子教训他呀！他在妾身身边失去孩子，妾身无力辩解，任凭侯爷处置。公爹，你快看，他都承认了，你快处罚他！一边是失去的子嗣，一边是我。侯爷，你会怎么选？侯爷，天这么冷，穿这么少，小心着凉。记得回去喝姜汤。公爹，翠柳她的小产了，你还护着她？小产了有大夫，本侯又不会看病。侯爷，侯爷，奴婢密见，奴婢肚子里怀的是侯府的种啊，侯爷。翠柳，你刚刚是不是被吓糊涂了？刚刚明明是你失足落水，我好心下去救你，却成了我害你。你胡说！你说，若是侯爷知道你衣服身上的猫腻，会怎么处置你家小姐？不，绝对不能连累小姐。是奴婢为了孩子一时糊涂，皮姨娘说的对，是她救了奴婢。日后想好了再说话。废物，为什么要改口？为什么要改口？可他用衣服威胁奴婢，奴婢不想牵连小姐。你真的在我的衣服里放了银蛇粉？引蛇粉？什么引蛇粉？他就是没了孩子胡说八道了。夫君，他刚小产，脏兮兮的，你要不先回书房休息？哼。孩子小产都不能陷害浮萍那个女人，你真没用。那就用你的命来给我铺路。来人，把他拉下去打死，再把浮萍那个贱人带来。是。小姐不要，小姐不要，小姐！等浮萍那个贱人来了，再把公爹带来。哼，让他看看待在他身边的贵妾到底是个什么样蛇蝎心肠的贱人。侯爷这么护着我，不怕我真是害他小产的毒妇吗？即便是毒妇，也是本侯要护的人。夫人，翠柳说让您过去一趟，说有事找您。平姨娘，翠柳她死了！什么？糟了，中计了！
翠柳，你怎么死了？平姨娘，你为什么要害死他？翠柳，是你主子没用，不仅护不了你的孩子，还护不住你的性命。奇怪，少夫人刚进来，连鼻息都不用叹，就这么断定她死了。这不明摆着吗？就是你害死了翠柳。谁说我死了？谁在说话？小姐，是我啊。翠柳，你怎么还活着？因为翠柳舍不得小姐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是不是你捣的鬼？夫人，果然不出您所料，少夫人杀了翠柳，要栽赃到您的头上，再引来侯爷定您的罪。只是我们明明已经暗中将人救了，为什么还要让翠柳装死呢？怕傅雪柔想要瓮中捉鳖，那我们就将计就计，陪她演完这场戏。少夫人，我也是刚进来，明明什么都没有做，怎么能是我搞鬼呢？倒是你，好像知道的更多。傅雪柔，你如何交代？蠢货！我好不容易让我爹原谅我，你又干什么蠢事儿？爹，你千万别迁怒于我啊！夫君，是翠柳这个女人，她诈死骗人，根本不关妾身的事啊！你自己说是不是？小姐，想想你那瞎眼的老娘，你不是很在乎她吧？侯爷，奴婢有罪，奴婢罪在，不该帮傅雪柔陷害平姨娘。无论之前是我孩子小产，还是让嬷嬷谋害我的性命，这一切都是傅雪柔陷害平姨娘的阴谋。什么？少夫人，你怎么那么狠毒？不是的，她胡说！你为什么害我？小姐，我害你。奴婢对你忠心耿耿，是你一直在逼我。若不是平姨娘她救我，奴婢这条性命早就已经没了。够了，傅雪柔，你行事狠辣，若不是看在你父母的面子上，我早让灵芝休了。来人，把她带下去，禁足院子，罚抄女戒100遍。放开我，我会自己走。爹，儿子先行告退。多谢平姨娘提前让人带走我娘，保全了我们母女性命。我不需要你的感谢，我帮你，只不过是因为误伤其类。好好活着，你娘还等着你回家呢。我之前为了小姐处处针对于你，你竟还为我着想，对不起。对了，平姨娘，小姐心狠手辣，今天在你这里讨不到好，肯定会对你的亲人下手的。什么？你别担心，我派人去把你父母接来。爹，死丫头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一个东西？浮萍是我侯府贵亲，也是你们能打的？侯爷息怒，我们是他父母，疼的还来不及呢。我跟他借不说话。浮萍，你爹是为了你好，现今赴府，谁不知道小姐是你害的被罚？我和你爹当奴仆一辈子，这脸都抬不起来，能不生气吗？有机会你替小姐向侯爷求求情。娘，他陷害我，甚至还要对你动手，
你怎么为他说话？我们是小姐的下人，小姐是我们的天，小姐让你生让你死，那都是小姐的恩赐。娘，在你眼里，为父血柔尽忠，比我命还重要吗？我们天生下人，拿什么和小姐比呀？娘，您认命，女儿可不认，凭什么？凭什么我们一出生就是下等人，要伺候他，认他做母？他想要女儿的命，那我就要爬到更高的位置上，与天争命。你这个孽女！浮萍说的没错，人生在世就要与天争命。既然你们想当下人，那本侯就没有必要对你们客气了。来人，在，把他们送去下等房。是。女儿，走！女儿！娘，从小到大，你们真的在乎过我吗？你们在乎傅雪柔，多过在乎我。现在我已经不是下人了，你们还护着她，我当真是你们的亲生女儿吗？我爹真说你抄完女戒就放你出去啊？那还有假？侯爷肯定是知道浮萍那个贱人上不了台面，办不了宴会。我一定要出去，让浮萍知道我们之间的差距。哪有男人抄女戒的呀？别说了，赶紧写。终于抄完了。走，去宴会。天亮了。这个放那边，放下。侯爷专门让我生辰宴出来，就是要把生辰宴交给我。你在这里指手画脚的干什么？少夫人，侯爷生辰宴已经交给平姨娘去办了。什么？不可能！你办过吗？办砸了，丢的可是永安侯府的脸面。办砸？我刚办的挺好的呀，倒是你，往年办的抠抠搜搜的，底下人都笑话。可是好的。哎，疼啊！你谁呀？轻点！疼！女儿，你没事吧？你说什么？我堂堂御史千金，是你们两个下等人的女儿。女儿，你的剑上有梅花胎记，我和你娘记得很清楚，爹娘也是为了你能过上好日子啊，女儿。你们骗人！我身份高贵，马上就要当上世子妃了，怎么可能是你们两个下等人的女儿？滚！你们给我滚出去！女儿，我们不能眼睁睁的看着浮萍那个小丫头欺负你啊！我们是来帮你的呀！对，女儿，帮我？你们要真想帮我，就帮我弄死浮萍，你们敢吗？敢！这个香囊有催情效果，由你们交给浮萍，我要让她在宴会上当众与人通奸，身败名裂。这可是我和你爹专门去庙里求来保平安，你可千万要带在身上，知道吗？这味道怎么有点奇怪？爹娘，我会好好带着的。浮萍，正愁没机会对付你，等谢玉看见我带着你的香囊，以为你对我余情未了，看你还怎么嚣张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赶紧换衣服去看好戏。哎呀，别急，我已经找到对付那个贱人的办法了。什么？香囊？
这是扶贫的贴身之物，现在在我手里。你说，要是谢玉看见了，会不会处罚他？这香囊怎么看着有点眼熟？坏了，是翠琴香！坏了，是翠琴香！怎么有点晕晕的呀？美人儿，都怪我爹最近管得太紧，我现在就来陪你。你清醒点，我还怀着孕呢。如此慌慌张张的作甚？哎呀，侯爷，还不是因为我那混账丫头啊！侯爷，你把这么大的宴会交给她，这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这丫头跟人鬼混去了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在那儿？是在那边。这个房间怎么坏了？算了，天哪，这不是小姐姑爷家的院子吗？扶贫跟我说过，他嫉妒小姐，没想到他在小姐的院子竟然做出了这种丑事。这个孽障，我得进去打死他！侯爷，你说扶贫竟然做出这等伤天害理的事情，我和他爹的脸以后往哪儿放啊？哎呀，我这老脸啊！你在干什么？扶贫，还不和你这奸夫跪下请罪！怎么会这样？如何了？侯爷，少夫人的孩子保不住了。我的孩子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明明应该是扶贫在这里呀！对，扶贫那个贱丫头呢？爹娘，你们是在找我？哎呀，儿媳，你还在孕期，夫妻之间怎能如此不节制啊？别在这里装模作样的，都怪你！怪我？儿媳，我方才在梳洗打扮，可是什么都不知道啊。梳妆打扮？为什么待在这儿的不是你呢？这就奇了怪了。娘，我怎么会在儿媳的院子里呢？倒是你带了这么多人匆忙过来，是想抓女儿的奸，还是她的奸？你算是看明白，你们就是他故意派来害我的，是不是？奸人，你毁我夫婿，害我儿子，我今天弄死你！够了！够了！女儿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娘，小产的人是我，没了孩子的人也是我，你为什么帮他呀？女儿，你们还年轻，养好身子，未来还会有孩子的，别这副样子，让人看笑话。平姨娘是你的姨娘，为你刚才的僭越行为，同她道歉。傅雪柔这么刁蛮的性格，竟然有一位通情达理的母亲。不，他就是故意陷害我的，那个香包就是他的，今天该遭受这一切的人明明就是他。我早上是丢了香包，但是我并不知那香包里有什么会让儿媳变成这副模样。侯爷，这府上发生了这么大的事，要不找人查一查？不行，这要查下去，不但翠琴香囊会暴露，甚至牵涉我的身世。不用查，今天确实是我跟夫君玩太过了。平姨娘，我因为失去孩子太过悲痛，误会你，请您见谅。失子之痛，一时失心疯，我们大家都能谅解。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傅雪柔，你最为重视的孩子会在你自己手里。贱人，我早晚得弄死你！这死丫头送人粉过敏，只要喝了这碗粥就死定了。
女儿，娘那日老糊涂，险些冤枉了你。这是娘特意给你炖的粥，套件的，你可一定要喝了。这碗粥有松仁粉的味道。娘，你到底是在给我道歉，还是在替傅雪柔安排了伤？既然是娘的心意，女儿自然不能辜负。娘，为什么我喘不过气？浮萍，叫大夫。是。哎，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平姨娘突然哮喘，着急请大夫呢。哮喘？你到底做了什么？侯爷，只是炖粥而已。不信，我喝给你看。我真的没有对小姐做什么呀。这丫头，她就是命薄。你喝呀！够了，滚出去！侯爷，傅夫人带了治疗哮喘的药，请进来。感觉怎么样？侯爷，我没事。多谢傅夫人。不知夫人刚才给我吃的什么药？是我随身带的药丸，专门治疗哮喘。刚才看平姨娘症状很像，就贸然给你服用。你别怪我冒昧就好。怎么会？应该多谢夫人救了我才是。也是奇怪，不知为什么，见您总有种奇异的亲近感。许是我们有缘吧。他和张氏不像，反而和夫人有几分相似。你去查查浮萍的身世。你们两个蠢货，让人发现浮萍跟我娘一样有哮喘，你们两个是嫌我的身世发现的不够慢吗？那该怎么办啊？趁着天黑，赶紧离开侯府，滚远远的。浮萍的爹娘，爷丢官罢免，都是因为浮萍那个女人，治不了她，还不能拿她爹娘出气吗？把他们两个给我围住，狠狠的打！别！哎呀！救命！给我打！救命！乖女婿，别打了！你说什么？夫君，你回来了！你个假千金还敢骗我！你敢打我！你算什么好东西？我不是什么好东西！我告诉你，当初要不是你勾引我，你觉得我会娶你吗？谢灵芝，我警告你，我的身世要是被拆穿，你以为你的世子之位还有戏吗？你爹娘都走了，你怕什么呀？我打死你！打我！侯爷，这……他二人想趁夜色逃跑，倒是让我发现了一件事情，他们是傅雪柔的亲生父母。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在他们心里，傅雪柔永远比我重要。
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。你说。把他们暂时关押起来，剩下的事情我想亲自处理。我们两个再闹下去，只会让浮萍那个贱人看到笑话。这还不简单，反正已经撕破脸了，我找个机会把他卖到花楼去，你看他回得来吗？浮萍，你这么喜欢勾引男人，马上到了花楼，想必很开心吧？他这声音怎么这么粗啊？少夫人，声音粗是因为我们用脏抹布堵了他的嘴。我说呢，干得好！去花楼。是。真没想到少夫人竟然这么狠毒，要不是您早做提防，现在被套进麻袋里，卖去花楼的就是您了。傅雪柔本想把我卖到花楼，想不到却弄巧成拙，捉了自己的夫君，也算自食恶果了。我不要钱，但我要你狠狠地折磨他。您放心。浮萍，等公爹在花楼找到你，看你还有脸活吗？送来的人呢？交出来！侯爷，人还在麻袋里，就在那儿。怎么是你？爹，你终于来救我了！我被他们打得好惨。浮萍呢？侯爷，浮萍姑娘好好的在府里呢。回府。浮萍已经被我卖到花楼，夫君说回来喝酒庆祝，怎么天都亮了人还没回来？你听说了吗？侯爷刚回府可生气了啊！怎么回事？听说啊，少爷不知怎么被卖到了花楼，侯爷亲自去把人带回来的，现在在天堂行家法呢。你说什么？被卖去花楼的是夫君？哎呀，爹！爹！罗姐！公爹！公爹！再打夫君就要被打死了！侯爷，这是怎么了？你消消气。回院闭门思过。你又说。我差点以为真的是你出事了。浮萍的命都是侯爷的，自然不会出事。不过，妾身要告罪，求侯爷原谅。何事啊？其实，昨晚被绑，本该被卖去花楼的是妾身，是云烟救了我，妾身不忿，所以才将灵芝少爷装进麻袋。不是，明明是我，是我。好了，此事本侯已知晓。云烟，你先下去。是。侯爷会不会觉得浮萍是坏女人？你会生浮萍的气吗？不会，你对我如此信任，我怎会生气？浮萍，一直以来，本侯都看在眼里。姨娘，你已经熬了一夜了，这平安香囊奴婢来帮您绣吧。这是我绣给侯爷保平安的，我想亲自绣。
你如此爱这女子，本侯定不会辜负。敢在侯府动手，定是因为身世。你打算何时拆露身份？再过2日，等傅夫人听到消息。都是府平那个贱人，害我挨打出那么大仇。我爹还护着他，他现在可是你爹的心头宝，这个贱人又被他躲过一劫。你们在胡说什么？娘，我可不记得这么教过你。娘，您怎么来了？我的好女儿要把人卖到花楼，竟然把自己的夫君卖过去了。现在京城谁不知道这个笑话？我这个当娘的还能不来吗？娘，是福平那个贱人一直在欺负女儿，一个卑贱的丫鬟也想骑在我头上。够了！福平以前是你的丫鬟，可她现在是你公爹的姨娘，你应该尊重她，否则别怪我把你带回家好好教教了。知道了。柔儿，我看福平性格温柔，你就别再处处针对她，好好跟她相处，好吗？娘，听话。是，女儿一定跟她好好相处。娘，您消消气，喝杯茶吧。娘，怪我不小心，我这就喊人带你下去换衣服。没事，来人，去把他的药换了。是。你干嘛呀？你娘不是对松仁粉过敏吗？我这么做还不都是为了我们好？娘，娘，刚刚是我毛手毛脚的，我让人换了一盏新的。怎么了，娘？是这茶水不合您的胃口，我再去找人换一盏。不用了。娘，你怎么了？药！你快吃！你不会真以为这个药能救你吧？这药我早就换了，你去死吧！到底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等你死了你就知道了。孽障！可惜我还死不了。不可能啊！这茶水里我早就放了松仁粉，自然是因为夫人已经提前喝过解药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做到的。夫人，您现在可要一个答案了。傅雪柔，我可是你的生身母亲，为什么你要谋害我的性命？我可有什么对不起你的？你告诉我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来人，把御史大人请来。傅雪柔，我把你父亲请来，你自己交代吧。我还不说？傅老爷、傅夫人，既然此事他不肯说，那就由我来说。这一切其实就是因为一样东西，那就是松仁粉。松仁粉？是的，傅雪柔，我猜的没错吧？你猜到了。不许说，我不许你说出来。
夫人，您还记得我上次犯病，您救了我吗？上次我就是因为松仁粉过敏才导致的，而这天下能有这过敏症状且一模一样的，只有亲生女儿。什么？什么？而傅雪柔就是因为知道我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才处处针对我，甚至对夫人出手。你胡说！娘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他在胡说八道。他就是想当千金小姐，想疯了。傅平，你有什么证据啊？你们说，我到底是谁的女儿？傅平，你当然是我们的女儿。我知道你一向羡慕小姐的身份，可是你真的不能胡说八道啊！浮萍，你就是在胡说八道。我看你今天还能说出什么话来。傅雪柔，我既然今日决定把此事说出来，你真的以为我就这点准备？翠柳，小姐，好久不见了。你们两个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当年给我接生的接生婆吗？是的，夫人，当年这是小人给您接生的。您当年生完小姐，小人照料小姐的时候，小姐不小心送人粉过敏，小人怕您克扣银钱，就急忙出去找药。可是等小人回来的时候，就看到张氏偷换了孩子。对，这是小人当年从大夫那儿专门找的药方。为何当年不说？小人就这么一个女儿啊，当年他们用翠柳的命相逼啊！夫人，小人才老爷，所以浮萍才是我们的女儿。不可能！爹娘，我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，你们不能不认我呀！你个孽障，居然敢下毒，这是大逆不道！从此以后，你跟我们傅家没有任何关系。爹娘，哎，这世上果然板子打在自己身上才疼。若是我直接上门认亲，他们定然会念着和傅雪柔多年的感情，留下傅雪柔。如今也算看清楚了。娘，怪不得我每次见你都觉得亲近。孩子，你能叫我一声娘吗？娘。好孩子。不，你明明是我娘，我才是御史之女，侯府世子妃。浮萍，你毁了我的一切，我闹死你！侯爷，大夫，怎么样了？各位放心，侯爷没事儿，只需再开一副方子即可。那可太好了。不知什么时候开始，浮萍对我来说竟比自己的命还重要。我要再去求求皇上，让浮萍堂堂正正嫁给我当夫人。不过此事还是先瞒着她，等办成了再给她惊喜。浮萍，他二人，你想如何处置？爹，这个贱人做的事我真的不知情啊！谢灵芝，你个怂包！我想要的时候你都看着呢，不也没阻止我吗？侯爷，
他们二人竟敢胆大包天陷害御史夫人，其心可诛，必须为他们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贱人，你敢！傅平，你饶了我吧，傅平！来人，将谢灵芝和傅雪柔打入大牢，不得探监，就让他们用余生在监狱好好反省。是，爹，走！爹，您谢了兵权，只为从皇上处求一道让平姨娘成为正妻的旨意。陛下还赏了这么多珠宝首饰，一会儿平姨娘要知道您为她做了这些事，一定感动极了。不许多嘴，免得她担心。云燕，侯爷是不是好几日都没来我院子？可能侯爷是在忙公务吧。忙什么公务啊？分明是在娶新夫人啊！什么？你娘说的没错，侯爷为此专门去求了圣旨。大姐这么在乎新夫人。平儿，借凭借宠信立足，你以后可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？你呀，爹娘这次来就是想带你走。咱们御史府虽然没有侯府尊贵，可总有你一口饭吃。只要你愿意，爹娘就舔着老脸去求侯爷，放你回家。好。平儿，你一向对侯爷情深意重，你可要想好吧。娘，不用考虑了。其实我根本不爱侯爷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我不爱你。一直以来，我所做的一切，都只是为了报复傅雪柔和谢灵芝。傅平，你若是后悔，现在还有回旋的余地。不了，侯爷就要娶新妇了，我在这里只会给他徒增烦恼。爹娘，我们走吧。傅平，
豪横的心。侯爷，你就让我去找找平姨娘吧。不许！她不是要自由吗？我给她。好，看来侯爷也不想知道平姨娘近况了。她怎么样了？她回去之后，傅老爷和傅夫人对她极好，给她准备了喜欢的院子，在京城买了许多金银首饰和衣服，甚至还特意找了媒人，弄来了京中俊才的画像，听说都已经开始说亲了。你说什么？平儿，娘，怎么没瞧见本宫？殿下，我都听说了，你整天不吃不喝，这怎么行呢？行了，听说你最近在说亲，我都看了那些画册，都是什么歪瓜裂枣。我知道有个不错的，我带你去见见。殿下，我现在还不想。不许拒绝我！来人，替本宫给福嫔好好打扮打扮。是。殿下，我现在真的不想。见了再说。怎么是你？站住！你放手！你都要去找别的女人了，何必还来纠缠我？什么娶别的女人？你不是要有个新夫人了吗？福嫔，你不知道他要娶的新夫人一直都是你吗？他甚至为了取得皇上圣旨，在殿前跪了整整5天。什么？真是天大的误会！你们啊，好好聊聊。福嫔，我不知道你误会了什么。我谢玉发誓，这辈子我想娶的人一直都是你，侯夫人的位置也只能是你。侯爷说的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。那你呢？你对傅雪柔说，对我只是利用，现在可有半点真心？那日我跟傅雪柔说的，你都听到了。从那时你便知晓，可为什么还对我那么好？一个会为亡魂奏安魂曲的人，一个会给全天下老百姓向长公主道歉的人，坏不到哪儿去。哪怕你开始对我只是利用，但是余生漫漫，我相信我一定会有法子改变你的想法。福嫔，你现在对我可有真心？福嫔心动之人，只有侯爷一人。福嫔，你愿意跟我回侯府，做侯夫人吗？我愿意。你们俩成规矩好，该怎么感谢我呀？7日之后，劳请长公主为我们主婚。这怎么行？
我终归子嗣有爱，此生无儿无女，与你们婚宴不及，还是算了。殿下大德，怎会不齐？谁来说您无子嗣？以后我跟侯爷的子女就是您的子嗣，愿为您奉养终生。这是真的吗？侯爷，你也同意吗？浮萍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，那就劳请公主殿下7日之后为我们主婚，做主桌。好，我这就去准备。